有一种露营的感觉，又有一种怎么说呢，简约又不失帅气。它的吸棉是这种千层高的，是不是久了它就会慢慢的就会有一点越来越开的感觉？这就不会，完整性很高。车主呢，他表示说他的门板啊，这个位置有异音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背面。来进化论就是对。今天要介绍这台 Range Rover Viva， 这样念啊Bella Range Rover Bella。哦，这是我的理想型呢，就是要这款，有一种露营的感觉，又有一种怎么说呢，简约又不失帅气。它现在连门把都是，对，隐藏式哎，跟特斯拉一样。看它的尾灯非常的有设计感，是做这种3D 立体的感觉，很多个大 U 排列重叠的，蛮酷的。那车主啊，已经来做过教导了。他回家以后辗转难眠，半夜等老婆小孩都睡着了以后，自己跑去国道6号试车。那因为你风切声这个问题解决了嘛，那你其他的异音也会跟着跑出来啊，一个降低的，一个就会放大嘛。所以他去试车完了以后啊，他就觉得他的胎噪声很大，那他的门板啊也有一些异音。所以呢，我们的车主今天选择的方案是4轮轮拱加上4门门板都是雨镜板。那轮子跟内轨板都卸下来了，它的洞孔啊还蛮多的吼，这边都是洞洞，然后还有很多的凸起物，那小方开的洞可多了。啄木鸟，它的轮拱啊蛮深的，我感觉它的轮拱有到这么深欸，这样应该很吵哦，对空间直接共鸣。有这个可能欸。我们等一下会先清洁表面，把这灰尘跟沙子都弄干净，表面有涩涩的感觉，再开始贴制正材，贴超满的，而且这个洞开得很刚好，就是依照它的身形去开，它都跟着这个轮拱的形状去走，照着它的形状去压紧实，把气泡都给压出来，这样子效果才会好。那它的隔音垫呢是贴在上面，是距离测试比较近的地方。制正材都贴好了以后呢，就可以来上隔音涂层。我们就先做保护，把车身都包起来，避免说等一下喷隔音涂层的时候会去波及到，一点垂流的迹象都没有。它上面也喷满满的哦。那因为它刚刚有做保护的关系，可以看到周围非常的整洁，喷完直接撕掉，工作就结束了，就这么轻松，就是这么简单。这个我们就是 piece of cake。喷隔音涂层啊，也可以让它整体的效果更好。那因为它是有一点厚度在的时候，我们必须等到50分钟的时间。它内轨板超大的，这后轮一样是这种毛毛材质，短短的小毛毛。它的吸棉是这种千层高的，是不是久了它就会慢慢的就会有一点越来越开的感觉。那它的前轮还是这种塑嘎的，不过它重量还蛮重的哎。它还有附这个吸音棉2块在这边，比起其他车款，它附的东西其实算是还蛮多的齁。把原厂吸音棉拔掉以后啊，很多肉眼可见的沙子，把它彻底的洗干净。清洁完了以后嘞，就可以贴吸音棉喽。贴超满的，刚刚那种千层高是不是手这样弄一下，它就飘起来了？这就不会，完整性很高，怎么弄都没事，因为师傅有跟着它的曲线去走，它什么形状，它就是什么形状。等一下会再加上一层隔音涂层，让它整体的效果更好。那隔音涂层都已经干了，现在就可以把内轨板给复位回去，再把轮子装回去，我们就可以直接进入最后一步。现在使用扭力扳手降螺丝给锁紧轮拱的部分就完成喽。现在就进入4门门板。啊，怎么又是你还带嘞？他要去上课了，废物大学生，超好笑。废话不多说，待会做完直接带大家来看。大致上有没有？我们都把这些孔位啊，这个开孔啊都有做开，然后跟它的边缘去做一个修饰，这样子。OK， 那我们等一下就直接来进行复位。车主呢，他表示说它的门板啊，这个位置有异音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背面，接缝处帮它做一个加强处理，把它加厚一点。OK， 那我们现在直接去复位。OK，Let's go。电器操作都很正常，跟没有拆过一样，完全看不出来到底有没有做，其实根本就没做。
OK， 还想看什么车款？持续锁定进化论的 channel。我不是海呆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还想看什么车款？下面留言。靠北什么？刚刚是说什么？